晴天霹雳，25岁，独生女，被诊断为慢性肾衰竭。秦明的丈夫黄平（化名）照顾母女俩一整夜后回了出租屋休息。秦宁放心不下，每半个小时都要亲自记录女儿的排尿情况。女儿黄阿妈（化名）躺在旁边的病床上，并没有怎么关注妈妈的举动。她现在很紧张，因为手机上正在进行的枪战游戏，这一轮还剩10个人不到。放以前，秦明早就要教育女儿耍手机，不要离眼睛这么近，娃高兴就好了。救女心切，捐肾遭拒，他哭着劝了女儿半个多月，捐谁的呢？黄平觉得自己是爸爸，是丈夫，理当挡在前面，我来救女儿。这次手术后，捐肾的人和女儿都需要休养，但家里还要有人挣钱，黄平要去挣钱。秦明的理由说服了丈夫，却被女儿那吃了闭门羹。你和我爸都不行。秦明和丈夫就和谈默，不仅找来亲人朋友轮班劝，只有母女俩的时候，他就会拉着女儿双眼发红，我只有跟着你。女儿终于松了口。审查严格，3个多月审查，确保是母女是自愿，医生用心进行重庆首例机器人辅助移植手术。母女俩不知道，为了这场手术，泌尿外科的医护们也绞尽脑汁，为了不让黄阿安的身体留下太大的手术疤痕。经过充分的评估和论证，医护团队决定进行一次大胆的操作，利用现在国内最先进的达芬奇手术机器人辅助完成手术。随后，张旭教授带着5人团队从北京赶到了重庆，亲自参与了这场手术，给我们也给这对母女带来了巨大的信心和保障。6月18日一早，秦明和黄安安一同被推进了手术室。上午9点，秦明的肾脏摘取手术率先开始，此时母女俩已经麻醉完成，20多位医护人员开始争分夺秒。仅仅1小时后，手术宣告顺利完成。黄安安和妈妈秦宁被分别送入2间病房。手术顺利，母亲的肾脏最长可以帮她10年。秦宁再度醒来，已经是18日的下午，病房里只有她自己和丈夫。孩子呢？在得到女儿情况稳定的答复后，秦宁的心放下一半。21日下午，经过几天的观察，黄安安终于脱离术后的危险期。秦宁再度在病房里见到了女儿，黄安安已经可以短暂地下的活动，脸上那可怕的黄黑色已经没有，虽然仍然有些虚弱，但脸色已经恢复白皙。想着医生说的手术很成功，秦宁看着女儿偷偷流了泪，活过来了，全家都活过来了。向军主任介绍，经过观察，母女俩现在均能下地活动，恢复得不错，手术效果令人满意。黄安安需要坚持服用抗排斥的药物，只要保养得当，肾功能可以恢复到正常人的状态。如果保养得当，没有后续疾病，母亲的这颗肾脏能够在黄安安体内正常工作几10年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